回应一下评论区对推网电路的几个问题。那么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呢，我们对这些公式啊什么东西很讨厌，我们可以切入实际电压来分析它。比如说，当我这个电压 Vi 输入5伏，当我们5伏电压的时候，我们看5伏，这是0伏，我们5伏电总会通过找一个回路回到0伏。那么我从这里走到这里，到这里，再到这里，再到这里，回到这里，再到这里，再回到这里，回到我们0伏。那么这样看，回到0伏以后，我们这一点的电压比这点电压要高0.7，所以我是5伏的时候，我这个地方是4.3伏。那么有些人讲，哎，我这是5伏，我这个三极管都导通了，为什么不是12伏呢？因为三极管有电流流过的时候 ，Ce 就导通。那么导通以后呢，实际上它是处于一个放大状态，因为这是 B 和 E 有0.7，它才能导通。如果我导通完全导通，我是12伏，那么12伏大于5伏流不过来，所以我又截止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这是5伏的时候，这个电压就是4.3伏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我们 C 和 E 之间有个电压大概是在7.7伏左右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三极管 Q1 是处于放大状态，也就是电流的放大状态，我们是放大电流的。那么随着我电压升高，比如说我的电压升高到7伏，升高到7伏以后，那么我这点电压就是6.3伏。所以呢，我们推网电路这个电压输入的电压比输出电压就大于0.7伏左右。那么假设这是6.3，那么现在电压降到了3伏。那么这是6.3，这是3伏，很明显，我们的电可以从6.3流向这里，此时截止，这流向这里，我们就导通，使这个电压降低。但是呢，降到多少伏呢？降到比如说3.7，比3.7要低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个管子就截止，截止以后呢，这个管子继续向这边导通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3伏的时候，我们会降到2.3伏，因为3伏这样导通，所以呢，输出的电压它一般情况下比输入的电压要小0.7左右。当然了，我们再降，比如说降到0.5伏的时候，这也导不通，这也导不通。所以呢，这样看的话，我们这个电压就会继续下降，降到了0.7以后，我就不导通了。不导通以后呢，我们还会降，因为它们都不工作了，它自己电荷放在以后，我们就接近于0伏电路了。推网电路实际上是处于放大状态的。那么能不能处于开关状态呢？可以。什么时候可以呢？这个输入电压我们用供电电压12伏来，比如说我供12伏，那么我供12伏的时候，我一导通，做个开关，这输出一个11.3，那么这个时候也可以处于开关状态。那么常见的变频器的光偶，如果驱动能力不足，我们可以加一个推网电路，让它这个电流变大，让它来驱动它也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实际上我们很多推网电路，如果我前面的电压是这样的啊，是一个模拟的电压，那么我们后面的输出电压呢，就会比它小一点点啊，这个会比它小一点点。我们是进行电流的放大。